这对夫妻正在吃晚饭，一起车祸新闻引起强哥注意，死者竟然是自己的亮妻，吓得强哥心头一震，因为此时他的妻子就在身边。强哥觉得这一定是假新闻。就在三五个钟前，嗨仔上班时偷看短视频，偶然看到一起车祸新闻，事故中的汽车正是老板娘的。当他正想将此事告诉强哥时，老板娘突然闪现了回来，瞬间搞得嗨仔三魂去了七魄，只能假装没事挤挤脚离开。出来后立刻打电话给好基友，随后就看到老板娘往楼上走，紧接着嗨仔跑进厨房查看，发现强哥已经倒在地上，还没等他回过神来，强哥突然动了两下下，紧接着如同幽灵般站起来。原来刚才强哥看到车祸新闻，吓得强哥重心不稳摔倒在地，为了活命他就只能顺便装死。得知自己妻子已经抹了油，他们只想尽快离开这里，半路却被西施直接喊停。惊恐的两人慢慢回过头，只见西施好嗨诡异扭动身体，两人被吓得急速往楼上跑，追上来的西施直接被强哥踹飞。当他们回到闺房，意外看到一份合同，原来是西施买的意外保险，而受益人写的正是强哥名字。他看着两人的私密照片，强哥回忆起以往的点点滴滴，他决定下楼去见妻子最后一面。此时西施正坐在门口淋雨，就在强哥准备多烧点纸时，谁料西施突然站了起身，一个大脚板直接将强哥踹飞，紧接着撩起二两头发，那给我们皮动来。原来西施还是个大活人，昨晚他去麻将馆玩21点，由于运气不好，最终把开来的老爷车输掉了，而黑老大立马把车子送给自己女友，所以车祸死的并不是西施，真相终于大白于天下，大家都因此放下悬着的心。就在这时，外出的癫牛回到家，对着三人竟然敢视而不见，紧接着强哥带着几人进屋查看，却没有看到癫牛的人影。突然平板电脑收到一条短信，只见癫牛的电动车被撞得稀巴烂，难道他现在已经死了吗？惊慌的几人立马躲进办公室，就在这时监控传来警报声，只见山鸡正在店铺里烧纸人，嘴里不停念叨癫牛一路走好。强哥看到这里秒懂的意思，原来昨晚癫牛骑山鸡的电动车出去，当得知癫牛出车祸之后，山鸡马上回到纸扎铺烧纸钱。就在这时12点闹钟响起，当场吓得夫妻两心头一震，而嗨仔却笑嘻嘻指向监控，只见山鸡正拖拽着强哥的尸体。此时强哥才想起自己看到妻子出车祸的新闻，情绪激动下意外摔跤而死。西施看到嗨仔根本笑不停，也似乎想起了什么，昨晚他的车子被老大女友开走后，西施越想就越气。这时嗨仔正好开车路过，于是两人立马一个地板油追上去，紧接着准备截停老大女友，没想到对方根本来不及刹车，直接将两人撞飞好几百米。此时大家都知道自己已经抹了油，都是鬼了谁也不怕谁。嗨仔生前是个穷光蛋，死后却直接一跃成为世界首富，因为山鸡烧了很多礼物给他。很快接嗨仔的宝马闪现到，将他接到阴间里享清福，而唯一的活口也难逃一劫。随着煤气罐泄漏发生剧烈爆炸，此时西施不断感慨道，奋斗了一辈子，做鬼时却成为了穷光蛋。这时强哥突然说起悄悄话，你现在不是还有我吗？最后的结局真的太圆满了，就连一个活口都没留下来。